好，我是明阳，现在是9月16号的早上6点钟左右，然后我帐篷搭在这儿。现在我在的位置是这个宁洱县的一个法治广场啊，普法广场吧，可以这么说。本来睡得挺好的，被吵醒了，因为这是个广场嘛，一圈都是跑步的，就嘿啾那种啊。我这个你看到吗？好多人跑了好几圈了，就是在我帐篷边沿歘，然后我就醒了。然后现在还不能收，是因为下雨了。昨晚上下了些阵雨，看吗？下了些阵雨，然后不大，但是整个帐篷湿了。因为帐篷就玩过户外的知道，这样收的话可能会发霉嘛。你看下面也都是水，所以说我们得在这等一下，先找个地儿先吃个早餐，然后等一会儿它干了的话就把它收起来。啊，这边还是很热闹的。跑步的人很多呢，人来人往的，就开始吵了。公园不好的地方就是比较吵，好它也有优点，就是它有水，水源很方便。我们就在这个地方洗漱一下，啊，洗漱台，这不挺好吗？小包一拿，咱来一碗鸡肉米线，这个是酸菜什么血什么之类的，然后这个是配的小料，还有茼蒿。鸡肉挺好吃的。血。现在我们就吃完饭回到露营地了，然后路上顺便买了一瓶大水，今天可以喝的。没找到那种2元1瓶的，然后买了点这个小压缩饼干，以备不时之需。因为昨天就是在路上。没有吃饭的地方，然后那些吃饭的地儿都是卖给大车司机，都按一个一个菜那么炒，40块钱炒个猪肉，40块钱炒一个什么，都是那样的菜。哎呀，然后我看了一下，这个边沿的地方还有点没干，还要等一下。然后这个广场来了几辆这个消防车，你看，1辆2辆，然后那边还有1辆，看到吗？然后在这搞演练也不是干嘛，把那个水管子已经铺好了。世界上有好人有坏人，有的时候就会碰到坏人。我车停在这儿，然后去吃饭，也不知道谁给我弄的。这明显这个三角口是人为刮的嘛，因为不是我自己弄的嘛，我也没刮到这种地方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这个同样的位置，昨天还是好的呢，就明显套在上面嘛。他把外面的一层刮漏了之后，里面又刮了同样的三角口，理解不了啊。很多时候。有些这种损人不利己的这种行为啊，有些这个世界存在这个人，你理解不了他的行为，就像有一些人在评论区有恶言相向那个恶语啊，就这种，你又能得到什么呢？然后彰显什么呢？然后你只是看到了一个片段，你又不了解人家的生活或这个人什么样，然后你就可以轻易的下评论或者去恶言相向的攻击，是不是觉得很肤浅？没什么深度啊，这是新的一轮演练了。那边喷水了，这是演练。哦，这也挺难的，拉着那个管子一跑几十米，有些火情的地方比较距离远啊，哇，一顿跑，一顿冲刺，烦死了，还没干呢，又下雨了，这怎么收啊？我等着干呢，没干呢，又下雨了。哎呀，本来距那哪儿根本就不远，又一下雨了。10点38了，还在下雨。窝在帐篷里没办法，噼里啪啦的。唉，看来下次就得找那种有亭子的地方，至少我可以把帐篷收起来，然后在那儿躲雨。闷在这里面，然后哎呀，就是听着这个雨，大白天的不舒服。经验之谈。现在是11点54了，渐渐的开始放晴了。但是地面有些地方还是有水，有些地方干了。
你看这边还是有水的。然后我必须把帐篷的地部啊给它分开，这样的话它干得快，这样的话底下让它干一下，然后这边的话拉过来给它吹一吹，然后把外帐一收，然后内帐再晾一下就可以了，基本上。走不出去了，又下大雨了，比刚才大多了。我这临走之前，我寻思这不在县城里面吗？吃个饭，省着中午没有地方吃饭，结果又下上了。然后我刚才自行车放在那儿了，然后我急忙忙跑出去了，然后把自行车停到一个前面目前没有开门的一个店的一个门口，能挡一下雨。你说这雨下的，这些车不都得湿吗？太大了。哎呀，谁也干不过老天呐！出发了，现在我们就从宁洱到普洱43公里，雨停了，又可以自由飞翔了，干就完了啊！宁洱县这个路灯挺漂亮啊，挺有这种特色的。刚碰到一个徒步大姐啊，人家自己弄的车，太阳能板，但是她晒一天只能走15到20公里，她这个做的就是对保守最低的电量啊，这个往前后一推的话，就可以变成走，也可以变成电的那种。然后他就住在这个车里，他也是烧柴火那种，他这个小车还是不错的啊。里面有那个凉席啊什么什么的之类的，这些东西。走了，已经走了8个月了，人家走到这儿用了8个月是吧？啊，厉不厉害？走了8个月，从山东过来的。哎，小空间。哎，我看你那里边，你是写日记啊，还是练书法呀？我小时候的你的我看你那个挺那什么的，挺闲玩儿了，你闲着干啥？一个人在路上，你说闲着没事的话也没。真是服了云南这个天气啊！我干服了，真的，又下雨了。我还没骑多大一会儿呢。现在好不容易找到一个亭子，在这避雨。我裤子都透了，给你们看一下。这淋的。鞋子嗷嗷跑啊，都干湿了。你看后面这个水，啊，哎呀，车把上全是水。你看这个亭子下面还有一条河流呢，一直贯穿这个线，从那头到那头。但是我闻到有污水的味道。你看这个底下，它是一块石头还是怎么样？反正颜色不太一样，然后那个水有点污水的味道啊，但这个景色，如果这个水是清澈的啊，这个景色真的很优美，特别漂亮。但是就是这水特别黄，哎，就这种亭子对面还坐了一个人，一直还在下雨，说下就下，说停就停。雨终于停了，可以继续出发了。走能有10分钟啊。又开始掉雨点了，赶紧整个棚子吧，我怕下大。在分拣这个茶，下边这个分拣出来之后就是这种，这都是芽包的大白芽，都是芽包大白芽。这种大白芽喝起来就比较甜一点，然后可能就是那种做成白茶的那种工艺。然后多少钱他们也是不知道，他们只是负责为做，然后有老板收，但人家可能卖几百块钱一斤，他们赚的都是小钱。把1芽2叶中间那个芽看直接薅出来哈，薅完之后就这个芽包全部在里面了。然后单独芽包的话就卖的贵一点吧。哎，这块还有个寺庙呢，叫回龙寺。我在想我要不要进去看一下，正在下雨。另一面写的海会云集，这个小黄墙我倒挺喜欢的。感觉应该庙不是很大，但这种感觉吧，给人很清幽，它又不是很高，就在这个线的边上，然后就这种小的地方还挺好的。上到这里之后，左右2个台阶，然后那个有一个影壁也好，照壁也好，反正就是这么一个墙，写的是回龙夕照，然后就是它的正山门了。啊，这是天王殿，没开门啊，白来呀！叫什么古刹重辉，沙门园净重建，重建的。
然后宁尔自治县佛教协会，不开门啊，这你就没法整了。通告：根据疫情防控要求，凡进入回龙观宗教场所必须持健康码、云南行程码、实名登记、量体温、显示码无异常就进，佩戴口罩。开放时间早上8点半，初一15早上8点，关门时间下午3点，3点就关门了，这太狠了。人家正常寺庙一般都是5点关门，3点就关门了。防控期间暂不对外接待游客，禁寺观光啊，不对外。省外途经外省往返普洱市辖区。行吧。有个狗追我，后来我急眼了，我去追那个狗，那狗嗷跑得太快了。然后等我发现说这是不知道什么时候开了，本来的时候它这个走线是这样的，在县城里面没有修的这个斜的，找了一个地全是老奶奶，3家全是老奶奶，找一个老奶奶整那个大粗绳，没办法就这么绕，还跟拿那个上面给我砸了砸。哎呀，完了然后收2块钱，钱倒不多，但是看着太难受了，将就吧。逛个寺庙，雨还下大了，看下面地全湿了。还好怎么说呢？这地上有几个凳子，我可以暂避一下锋芒，等雨停了再走。这2天头发就没干过，你知道吧？就是总是下雨，你看啪啪啪的，每天都是这头发。完了，我被困在这个庙门口走不了了。你看，它一直下不停了。哎呀，怎么今天一要走就下雨，一要走就下雨？我这个心呐！我的天，现在5点半了，自从我上来，这雨就没停过。你看这感觉多到位，寺庙这个风铃像古建筑一样，就是一直在下雨呀。远方的云雾缭绕。哎呀，这是要是一个房子嘛，是吧？住在这里，这感觉还不错啊。寺庙出来了，雨晴了，但是天也快黑了，6点多了。然后现在一路是上坡，后面是上是下我不知道，反正我就一边走一边找露营地吧。现在距离普洱还有33公里，如果不是今天下雨的话，早就到了。现在一路上坡，天要黑了。能不能到先无所谓吧，反正今天晚上能找一个好的露营地，好好睡一觉。反正有的时候就得随性随缘一点吧，别太跟自己过不去。我什么也不想说，真的是太难了，又下雨了。为什么下雨我还有心情在这拍视频呢？不然呢？不然要怎么样呢？还没下大，现在小着呢，赶紧翻过这个坡，找个地方躲雨。下大了，我刚才录完上一段视频，马上哇下大了，我一顿骑，然后找到一个修车店，老板在那修车，打伞修车，你知道吗？我说你们这天气太神奇了，他说这不很正常吗？你看，这个店里面，车都在这里，赶紧躲一下吧，头发湿了，看，很明显头发湿了，衣服，越来越大了。如果不是找到这个店啊，两边没有店的啊，那就淋死啊！我跟你说，必定感冒。我现在对之前的选择有点后悔，我应该留在那个亭子里面直接露营。所以说，你每一个选择都能关系到你后面的幸福指数。来一碗热乎的豆腐脑，3块钱一碗。你们这个玩意儿是加什么料的？你要吃辣椒还是糖的？吃辣椒的。吃辣椒就这样，辣椒装进去就可以了。糖就放糖是吧？吃糖就装糖，吃辣椒就放辣椒就可以了。啊，反正以前都是吃糖的，然后你们这不是入乡随俗，尝一尝辣椒的啥味儿？哈哈哈，这小摊儿，然后前边这有一个亭子，我看看晚上能要不要在这搭。它有个，你说那景区叫纳可里是吧？啊，下面有个纳可里也可以搭，但是好像没有亭子，正好旁边那有个厕所啊，我觉得这也不错。那厕所晚上不关吧？不关。对啊，有个厕所，就是马路上车比较吵，但是这个地方有亭子呀，就是可以避雨。这还有个小摊儿，来了一碗热乎的豆腐脑。杭州这里还有个原因，这里有一个可以充电的地方，看到没有？然后充电宝36，正好还可以充一充。往前走那个纳可里吧，它不一定有亭子，而且不一定有充电。虽然景区很好，
这边就炒一点，反正就这儿吧。我感觉这儿我看着还挺安全的感觉啊，安全感爆棚啊。对面还有个检查站，行，不错，就它了。我这个豆腐脑老存了，我多少年没吃过这种味儿了。看到没，上面还有那个豆皮儿，能明白这意思吗？豆皮儿贼纯，豆皮儿那种豆香味儿，真是沁人心脾的豆香味儿。现在露营地就目前来说，我觉得已经很完美了，有水有电有厕所，真的。然后买这个豆腐，真的这个豆腐真的特别的香，就是那种以前小时候那种豆香的味道，你知道，老豆腐坊那一进去那种豆香的味儿，然后甜的那种豆腐，然后而且这个豆腐还带豆皮的，就它没有把那豆皮给过滤出去。有些豆腐坊做豆腐，把豆皮全部弄出来做成豆皮儿，知道吗？这全部在里面呢。然后他们当地的吃法是把辣椒加进去，他问我要糖要辣椒的，那我就尝一下当地的吃法。辣椒、葱花都在里面，加进去了，看，特别好吃啊，可以。喜欢吃刺激味的吃这个行。我告诉你，如果喜欢吃甜豆花。喜欢吃豆本香的味道，就不放这个料正好，就那个豆香啊，淡淡的豆香味儿，然后很浓郁的感觉，你吃的沁人心脾的那种感觉，就特别回味。小时候的味道，这样吃就有点像喝豆腐脑那感觉。各有各的味。这个就算晚饭了，因为我知道今天下雨应该会连续的下，所以说我路上买了点迷你的压缩饼干，这个是什么牌子的？不知道，反正这么点1块钱一个，好不好吃我也不知道，我吃着玩吧，尝尝怎么样。然后还买了别的，还有一个土鸡的腿的，我先拿这个垫一下，看看味道怎么样。我之前路上买过很多压缩饼干，我觉得并不是很好，一块一块。这个味道不错，但不知道后面的饱腹感和能量有多少。这个豆花3块钱太值了，真的太纯了。看看今天我买的硬货啊，这个我为什么买它呢？是因为我在吃那个米线的时候，那家不是鸡肉米线吗？然后他家是那个就是叫什么生态鸡的那个米线，那个都切成肉丁的，就是给你。一碗里面放多少小块的那种鸡肉，那个鸡肉确实香，确实像生态鸡、土鸡，然后他卖那个鸡腿14块钱一个，当时我觉得挺贵的，但是我还是买了。然后我就想着晚餐不吃就吃这个鸡腿了嘛，因为你吃个米线才10块钱是吧？一个鸡腿14，这个特别像我路上看到那种鸡，你知道吗？黑色的，就是那种斗鸡的那种鸡，你知道吗？这个腿儿，它那个路上我不拍那个鸡嘛，我说像野鸡似的，它那个腿特别长。这个不是家养鸡的那个特征，家养鸡的腿到下面没这么长，它这个特别长，14块钱，尝尝味道怎么样？肉质非常紧实，而且它弄得还比较干哈。还有嚼劲，跟肉丝鸡那个肉的纤维是不一样的。肉丝鸡的那个鸡肉腿面的吃起来，特别有味儿。
就是这个时候，如果有2瓶啤酒，那就双倍了。我跟你说，不舍得买，结缘开流嘛，用钱走更远的路。你看这个纤维，肉的纤维，像吃肉干一样。特别香。这14块钱花的值，绝对。就是嚼起来有点类腮帮子，很有嚼劲。就是老母鸡也有嚼劲，但老母鸡是那种柴，你知道吗？它这种嚼劲不是那种柴，就是那种韧性的那种感觉，可香了，真的可香了。一个腿14也不贵，他这边土鸡有的卖120一只，有的卖150。就我说去店里面吃啊，不是说那个没做熟的。你看这骨头，这长度，而腿的肉也是黑色的。而且也不是乌鸡，它是那种就是那个鸡的毛彩色的很大，太他妈香了。如果我要还在那个店的旁边，我就还想再买一个，真的。好香。如果以后我还经过这个宁洱县的话，我就还去那家买这个鸡。已经很没有了，还不舍得扔。看这骨节，看见没？看光了，和豆腐脑。满足啊，太爽了。
吃光。帐篷已搭好，夜已深，然后现在我们就准备睡觉了。晚上不管下不下雨，这都无所谓了，反正刚才一直在下，这会儿有点晴了啊。然后我这个充电宝的话，放在这个上面充电，明天早上一拿就可以了。就是来回过车有点吵，其他也没什么。亮灯的那个地方是个检查站，专门检查车辆的。好了，晚安，明天见。